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来了，老弟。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嘿，俩瞅着面树。老虎也爱打水战吗？他来。我跟你拼了！我踹死你！我，不对，你多踹了我一脚，这事没完。我去你的！我去你的！那个狗，去你丫的！我就当你了，怎么着吧？反正我是故意的，大不了道歉。知道我今天为什么找你吗？啊？你小子竟然敢跟我争宠，这事不能怪我啊，要怪就怪你自己，下辈子注意吧。臭小子，混哪里的？啊？我告诉你。这一带都是我的地盘，你给我放老实点，听到没有？跟你说话呢，聋了？哎呀，看样子是不服啊！啊，不服？没有，服，服，算你小子识相，乖。哎呦，罚站呢？干啥呢？站好了，为啥站这儿？不知道啊？站没个站相，像什么样子？不许搞小动作，站直了。
你松开我！哎呀，你敢踢我的裤裆？今天这事大了，你给我过来！你先踢我的啊，我也踢你！来呀，谁怕谁，互相伤害！我跟你拼了！我哎呀，二位贤弟，不能这么打，不能这么打！哎呀，这要断子绝孙的！